我为老婆扛罪入狱7年，出来后却只找到个电梯维修工的工作。有人剧烈运动导致电梯卡住我前去维修，亲眼看见那发出声声巨浪的人竟是我的老婆与兄弟。蕾丝边带正好卡在了电梯门，我的心一点点冷却下去。就因为他说怕疼结婚3年，我和他从未有过一次性生活。他哄骗我说我们可以领养个孩子，可那孩子竟然是我兄弟的亲儿子。替罪7年，我换来的是家庭事业的双重打击。这窝囊废我不当了，我决定重新捡起7年前为了他放弃的事业。他的哭闹再也激不起我半分怜惜。我接到通知来修电梯时，竟然听到了熟悉的声音。师傅快点，我好害怕啊，这电梯怎么卡住不动了？苏锦化娇媚的声音响起，透过门缝我隐约看到他的腿缠在了叶兆宇的腰上，传来叶兆宇宽慰的声音：别怕，锦化有我在。我入狱7年未见的老婆竟然和我的好兄弟混在了一起。同事拿出扳手还啧啧了2声。这小区的富豪玩的可真花啊，电梯里玩导致电梯卡住啧啧。哎，还真是我们这群普通人羡慕不来的。见我不说话，同事还戳戳我的胳膊。我跟你说，我可看到了那女的身段可好了，我要有钱我也想这么玩。我的嘴角勉强扯出一抹笑。是啊，那富豪运气真好。指尖掐紧了自己的肉，多讽刺啊，当年为了不让老婆受委屈，自己心甘情愿地当老婆公司的会计，为她抗拒所有漏税的事情。入狱前，苏锦化紧紧地握住了我的手，告诉我此生有我是他最大的幸运，他一定会等我回来的。可是这7年来，他竟然没来看过我一眼，甚至一封信都没有。我浑浑噩噩地修好了电梯，避开了苏锦化和叶兆宇的视线。他甜腻腻地对我说：辛苦你啦，师傅。他一点都没认出我3年婚姻，他都认不出我，虽然我戴了口罩，可看到我的眼睛，他没有半分怀疑，原来他从未在意过我。我为了他抛弃自己事业，好像并不值得。手机亮了又亮，知道我出狱后的商业大佬又来找我了。小凡真不考虑跟我干工资，任你开请假随便请。这次我没再拒绝，我处理完这边的事就来找你，给我3天。苏锦化搂着叶兆宇的胳膊扬长而去。与此同时，我的手机里发来了一条新消息：泽凡，今天晚上我有点事要晚点回家，你去接一下。浩浩最爱你了，么么。浩浩是这7年里苏锦化瞒着我领养回来的孩子，可我看着他和叶兆宇极其相似的脸，内心止不住地升起一丝怀疑。这孩子真的只是领养的吗？但我的内心对苏锦化依旧怀着爱意，和他从大学相恋走到婚姻殿堂。苏锦化怎么会把我侮辱到这个地步？不会的，一定是我想多了。我的爸妈在我很小的时候就死了，只留下了一个妹妹。看上去妹妹被苏锦化养得很好，面色红润，一见我就高兴地扑了过来。哥哥你回来了，我好想你。我也很想你思思。我转身去厨房做了一屋子苏锦化和白梦思爱吃的菜，可能白天都是意外带回去问问苏锦化，都会没事的。我才刚这么想完，下一秒苏锦化就狠狠地打了我的脸。他携着叶兆宇的手来了。哎呀，好兄弟，抱歉，不请自来了，你不会介意吧？苏锦化一脸娇羞地看了眼叶兆宇。说什么呢，泽凡才不会介意，泽凡最大方了。对了，泽凡你还不知道吧，这些年都是兆宇在照顾我们，对我们可好了，我的公司不是破产了吗？他就邀请我去他们公司当秘书，活又轻松，工资又多。对啊，哥哥兆宇还每天给我发零花钱。我听着苏锦化的话，扭头看向叶兆宇。那还真是谢谢你了，照顾我一家，你可真是我的好兄弟。这有什么好谢啊，咱们俩谁跟谁啊，我可是你好兄弟。叶兆宇一脸自得，直接就坐了下来，开始吃我做的菜。是啊，真是我的好兄弟，照顾我一家都照顾到床上去了。在桌子上，苏锦化一个劲的给叶兆宇夹菜，妹妹也是一口一个兆宇哥哥。不知道的还以为他们才是一家子。兆宇你这里脏了，快擦擦，真是的，这么不小心。看着苏锦化拿着纸巾轻轻擦去叶兆宇的嘴角，我再也忍不住了。够了，你们当我不存在吗？我你的丈夫在你面前，你跟这个狗男人你侬我侬，还当我是你丈夫吗？我才说完，苏锦化就猛地扇了我一巴掌。你胡说什么？我和兆宇清清白白，这7年来你不在的日子，我们这个家全都靠叶兆宇撑起，你知道吗？他替你担起了一个老公一个父亲的责任，你有什么资格说他？妹妹也迎过来，狠狠地扇了我一巴掌。哥可是兆宇哥哥供我读的大学，你凭什么冤枉兆宇哥哥？浩浩更是狠狠地推了我一把。你这个坏人，我们家不欢迎你。
我没有设防，一个半大的孩子猛地一推，竟然直接把我推倒在了地上。浩浩似乎觉得这样不解气，还把桌上的碗筷一个个扔了下来，砸在地上，把我的腿和手割出了一道道划痕，很痛，比在监狱里被人打的时候还要痛。我看向苏锦化，这就是你教的好儿子吗？他满不在乎地看向我，上前一步，把浩浩抱在了怀里。浩浩还只是一个孩子，你和孩子计较什么？这事说来也是你做的不对，好了，给赵宇道个歉，这事就算过去了。道歉？你要给我这个给我戴绿帽的孙子道歉？做梦！苏锦化见我不肯，瞬间生气了。你发什么疯？我说了，我和赵宇清清白白，你在闹什么？叶兆宇上前一步，拍了拍苏锦化的手。哎呀，不用了，泽凡也是一时生气，你可别因为我耽误了你们夫妻的感情，那我错过可大了。赵宇你还是那么大度，不像泽凡小气得很。我闭了闭眼睛，给江哥发去了一条消息。江哥不用3天了，就明天来接我。苏锦化依旧喋喋不休地说着。算了，明天是浩浩的周岁宴，你别再丢人了。周岁宴是叶兆宇以叶氏的名义给浩浩办的，那叶氏之前是我一手创办的，而叶兆宇只是我的下属。入狱7年，他抢走了我的公司，更抢走了我的家庭，那是我的心血啊。苏锦化挽着叶兆宇的手，缓缓走向台上，宛如一对璧人。周围都是祝福的话，说他们2人简直是天作之合，郎才女貌，绝口不提我这个为他坐了7年牢的丈夫。手机铃声响起，小凡，我已经准备好直升飞机来接你了，待会结束你就跟我走吧。好，我也是时候该离开了。白梦思今天也穿得很漂亮，一身公主裙，她端着酒杯朝我走了过来。哥，我跟你说，今天锦化姐姐和赵宇哥哥在上面，你也别生气，毕竟你一个坐了牢的人上去，会丢锦化姐姐的面子，浩浩也不能有一个犯了罪的爸爸。你就在这里干好服务员的活。对了，我不和你说了，我要去找赵宇哥哥，他说今天要给我介绍业界大佬呢。看着白梦思毫不犹豫的步伐，我才终于明白，这个被我一手带大的妹妹心里竟然压根没我这个哥哥。谁给他钱他就会认谁。白泽凡痛苦吗？悲哀吗？叶兆宇的声音在我的身后响起。你用7年顶罪换你老婆的安宁，又身兼数职，为了养活你的妹妹，到头来爱情家人一个都不要你了。甚至你引以为傲一手打造的白氏也成为了如今的叶氏。你还不知道吧？你老婆的屁股底下有颗痣红红的，又性感又有趣味，我最喜欢亲她那里了。听到叶兆宇的话，我再也忍不住了，挥起拳头就朝着叶兆宇砸了过去。这一刻，意外却发生了，台上的吊灯突然掉了下来，眼看着就要砸到叶兆宇的声音，我只听到了苏锦化的一阵惊呼：兆宇！下一刻，我被一股重力重重地推了过去，吊灯砸在了我的身上。苏锦化为了不让他的赵宇受到伤害，把我推到了吊灯下。苏锦化却没有看我半分，而是跑向叶兆宇，一脸心慌。怎么样了，赵宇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你还是去看看泽凡吧，他被吊灯砸到了，不知道有没有事。苏锦化满不在乎地开口。他这个皮糙肉厚的能有什么事啊？说着也没有过来看我一眼，只是给我打了个救护车的电话。我没去医院，而是坐上了江总来接我的私人飞机。下次再来这个地方，我们就是截然不同的身份了。我不再是你的丈夫，而你也不会再是我的妻子。10年爱情长跑到此为止。4. 叶兆宇什么伤都没受，苏锦化却始终不放心。一群人守在叶兆宇的病床前，看了又看。兆宇，你真的没事吗？苏锦化把叶兆宇的手翻过来翻过去，生怕有哪里受伤没看到。放心吧，我真的没事，你们还是去看看白泽凡吧。苏锦化这时才想起我也被送到了医院。行吧，那我去看看。苏锦化刚准备起身，叶兆宇突然咳嗽了起来。兆宇，你怎么了？哪里不舒服？我去叫医生。我没事，你还是去看看泽凡吧。今天本来泽凡就已经不开心了，待会影响你们之间的感情就不好了。不提还好，一提这事，苏锦化皱了皱眉头。她有什么好不高兴的？本来就是她没有尽到丈夫的责任，是你一直帮着我们一家。好了，你别说了，我今天就在这里陪着你，我哪里也不去。她凑上去和叶兆宇十指相扣，眼里都是满满的心疼。一直等到叶兆宇出院，他都没有来见过我一眼，更没发现我早就不在医院了。接连几天没看到我，他总算意识到了什么不对劲。打开手机才发现和我的聊天记录还停留在7年前，他从来没有主动给我发过消息。
行了，你别闹了，大不了到时候我多陪陪吧，快点回家给我和孩子做饭。他别扭地发出了这条信息，却发现我早就把他拉黑了。你在闹什么？苏锦化皱着眉头拨打我的电话，却只得到一阵阵的忙音。这时候白梦思推开了门。锦化姐姐不好了，我哥他不见了。我把白梦思也拉黑了。苏锦化这一刻突然升起了强烈的不安感。在他的印象里，对于我来说，对我最重要的不过就是他和白梦思这一次，他们两个我竟然都不要了。不会的，不会的，泽凡那么爱我，他不会不要我的。他不住地摇头，怎么也不敢相信我真的不要他了。叶兆宇从身后抱住苏锦化。怎么了？怎么看上去那么焦急？有时候我可以帮你的吗？苏锦化猛地钻进叶兆宇的怀里，眼泪一下就落了下来。兆宇他不见了。不见了？怎么可能？他一个坐过牢的人离开了，我们能去哪里？本来有些不安的苏锦化一下就坚定了。对啊，他坐过牢工作都找不到，他能去哪里？对，他一定是在跟我开玩笑，一定是生气我不理他，跟我闹着玩呢。叶兆宇附和着苏锦化，下一秒他却被苏锦化狠狠地推开了。怎么了锦化？泽凡他生气了，我要去找回他，带他回家。叶兆宇错愕地看着苏锦化毫不留情离开的身影。锦化，我刚从医院回来。本以为这次苏锦化会像之前一样抱住他继续留下来，这次苏锦化却直接甩开了他。你别闹了，我要去找我的老公。锦化。苏锦化没有再回头。他寻遍了他以为的所有我会在的地方，也没有找到我的身影，他有些慌了。妈妈，浩浩饿了，浩浩想吃饭。浩浩拉了拉他的袖子，叶兆宇也跟着走了过来。锦化，你都找了一天了，歇会吧，他指不定跑什么地方去了。我们浩浩都饿了。要是往常的苏锦化一定会充满歉意的拉住浩浩的手，跟他说别急，妈妈马上就给你做饭。现在苏锦化烦躁地避开了浩浩伸过来的手。孩子饿了，你不会给他弄饭吃吗？一定要我给他弄吗？你这个爸爸是怎么当的？叶兆宇一脸错愕。锦化，你在说什么？你知道的啊，我不会做饭。苏锦化看着叶兆宇，眼前浮现的是白泽凡那张脸。我以前不管上班多忙，在下班的时候总会问苏锦化今天晚上想吃什么，然后亲自下厨给他吃。我爱苏锦化，我想要让苏锦化得到最好的照顾，家务活也是不用苏锦化操心的。看着仅仅是因为孩子饿了就不知道该怎么办的叶兆宇，苏锦化终于明白不要我选择叶兆宇是一个多么愚蠢的做法。够了，我说够了。苏锦化把叶兆宇和浩浩赶了出去，一个独自靠在墙边。这个房子本来是我的，之前在我没有钱的时候，苏锦化就和我在一起了。这座房子是我送给他的新婚礼物，感谢他这些年在我身边一直不离不弃，我从未怀疑过我和苏锦化之间的感情，所以在他出事的第一时间我就想到了顶罪。现在的苏锦化让我觉得陌生。苏锦化含着热泪靠在墙边，我们之间怎么会变成这样？6此时的我已经在 A 国有一段时间了，江总对我很是器重，我作为操盘手待在他的身边，已经为他出了不少主意，赚了不少钱。这么多年不见你，还是一如既往的聪明。江总过誉了，因为江总的业务扩展，我即将回国帮他解决国内的一些事宜。苏锦化再次得知我的消息是在电视上，我因为预测股票预测的准，再次被媒体知晓。请问您是怎么预测到 A 股会涨的呢？要知道，在这时间 A 股前1个月都一直在跌。3天前，我让江总拿下 A 股，投了100W。当时所有人不看好 A 股，已经连续亏损了好多天，所有人都在劝江总不要买，更是直言不要信我。只有江总一意孤行，最后大赚一笔微。我看着镜头笑了笑，没多做解释，只说是风险预估出来的信。白梦思看到电视，整个人愣住了，他不可置信地看着电视上的我，往房间大喊了一句：搜！嫂子，我知道我哥的消息了。苏锦化飞快地从房间里跑了出来，抚摸着镜头上的我爸。泽凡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天才操盘手，我的老公白泽凡还是一如既往的出色是。苏锦化喃喃自语，死死地盯着镜头上的我。嫂子报道，刚刚说哥哥明天会回国。他的脸上浮现出笑意。泽凡，你等我，我明天就来接你回家。第二天一早，我刚到机场就看到了苏锦化和白梦思，两个人举着个闪着灯的灯牌，上面写着欢迎泽凡回家，我和妹妹都很想你。我冷笑了一声，当没看见，转头走向了接我的人。你好，白经理，我们是江总派来接您的。我点了点头，转身就准备走，背后传来一声尖叫。老公，你终于回来了，我来接你回家。
苏锦画穿着当时我们初见的衣服，高马尾一身小白裙，像回到了我们当时相恋的时候。泽凡，他的眼里盛着我的倒影，他以为我会接住他，也许会紧紧地抱住他，诉说对他的思念，可下一秒，他就被保安拦在了外面，不让他靠近我半分。泽凡，是我啊，我是你老婆锦画啊。一旁的妹妹也跟着点头。是啊，哥哥，我是你的亲妹妹思思啊。我摘下墨镜，终于舍得低头看了他们一眼。是吗？我怎么不记得我还有个老婆和妹妹？苏锦画错愕地望着我。泽凡，你在说什么啊？你还在生我的气对不对？你别生气了，都是我的错。我答应你，以后不和叶兆宇有联系了好不好？他试图用以前的感情来唤醒我，可是我对他的感情早就在他一次次偏袒叶兆宇的时候化成了灰烬。为了叶兆宇把我亲手推向吊带坠入处，我都不敢想，要不是我早有准备，恐怕我早就性命堪忧。我没再理会苏锦画，在保安的簇拥下离开了机场。这一次回国，我不光是帮江总办点事，更是为了处理他们。这些年他们欠我的都该还了。苏锦画依旧没对我死心，变着法的出现在我的四周，做着我们曾经一起做过的事，希望我能再多看他一眼。我被保安簇拥着，看向趴在地上的他，慢悠悠地吸了一口烟呛的苏锦画，满脸通红，他却一点也不敢躲，反而目光炯炯地盯着我。苏锦画很讨厌烟味，尤其不喜欢我抽烟。我为了他改掉抽烟的习惯，可那时候我压力大，抽烟是我唯一缓解压力的方式。他却连一点体谅都不敢，如今的他却带着讨好的目光。苏锦画，你的后悔来得太迟了。我居高临下的看着他。泽凡，求求你，我求求你，不要我，你让我做什么都可以，只要你说，我什么都改。你想抽烟，那就抽一点，抽10包都可以，在我面前抽也可以。这么好呀？一听我这话，苏锦画还以为有戏，连忙点头。可以，你说什么我都听。我冷笑了一下。可是现在的我只想要你和叶兆宇付出代价。他愣住了，我眼里的怒火不像作假。泽凡，你以为我为什么还会见你？苏锦画，我要看到你和叶兆宇跪在地上求我的样子。辜负我的真心，你该付出代价。我的皮鞋狠狠地踩在苏锦画的肩上，踩得他生疼，他却没有喊一句疼。过了一会儿，他的眼神变得坚定。泽凡，我欠你的，我一定会向你赎罪，你等我。我没在意苏锦画的话，去调查叶氏的资料了。之前我发展叶氏的时候没少费精力，叶兆宇一直跟在我的身边，我当时为了能够多一个帮我把自己知道的知识近乎是倾囊相授。如今的叶氏也称得上是有点地位，不过依旧不是我的对手。还没等我对叶氏下手，我就看到了叶兆宇和苏锦画。苏锦画竟然又跟叶兆宇在一起了，叶兆宇搂着苏锦画，笑得一脸甜蜜，身后还跟着浩浩，还真像和谐的一家三口。我迎面朝着他们走了过去，苏锦画下意识的就放开了牵着叶兆宇的手，眼睛躲闪的看着我。我只是嘲讽的笑了一声。苏锦画，你的喜欢真廉价。转身后的我根本没看到苏锦画眼角流下的泪水。1天后，我收到了一个匿名包裹。3天后，叶兆宇的公司会举办新品发布会。这封信的下面是一叠文件，叶氏偷税漏税，用劣质材料以次充好害人的证据。落款苏锦画。泽凡，这是我欠你的，我说过我会还你。我知道以你的实力，就算没有我你也可以查到这些，但我亲自递给你，你就不需要再多费时间了。泽凡，我爱你，生日快乐。看着这最后几句话，我有些愣住了。原来前些天他重新回去找叶兆宇，并不是因为他怀念叶兆宇，而是因为他想给我送一份礼物。现在这样，当初又何必呢？对我叫来了助理，让他们去查了那些信息，果然苏锦画给我的文件是真的。既然苏锦画送我一份大礼，那新品发布会上我也送你一份大礼吧。叶氏的新品发布会自然没有给我放邀请函，但以我现在的地位，拿到一个邀请函，轻轻松松的事。叶兆宇牵着苏锦画的手，在看着一个个进来的人，直到他看到我的时候，眼神整个人愣住了，压低声音看向我。我劝你别动坏心思，今天业界大佬都在，你一个劳改犯，要是敢闹事，你就完蛋了。我耸了耸肩，没有说话。为了这场大戏，我还特意请了一个很有名望的记者。戏总得唱得大，唱得出色才有意思。叶兆宇看到那个记者，眼睛都亮了，他以为这个记者是来帮他给他造势的，那他可想多了。很快发布会就要开始了，叶兆宇接过话筒，搂住苏锦画的腰。很高兴大家今天能够来参加我的新品发布会，我们叶氏能走到今天，离不了大家对我的支持，当然还有我的妻子苏锦画。
说到后半句的时候，叶兆宇的神情很温柔，像是爱极了苏锦画。苏锦画也做事低头一笑。我也是后来才知道的，我和叶兆宇、苏锦画是一个大学的。那时候叶兆宇也喜欢苏锦画，只不过他连苏锦画的联系方式都没加到，他只敢偷偷地看着苏锦画，远远地望着。一直到他发现苏锦画成为了我的女朋友，一股名为嫉妒的心在他的心中悄然升起。我看着叶兆宇高兴的样子，真希望他到时候还能这么高兴。背后的投影仪打开叶兆宇，准备介绍他的新产品。下一秒，一大叠证据展现在众人的面前。我去夜市竟然还以次充好，妈耶，还害人了黑心企业啊！一群人纷纷扛起大炮拍了起来。叶兆宇的眼神慌了，怎么回事？快关掉！别拍了，别拍了！见没人听，他生气地拍了拍桌子。够了，如果你们再拍的话，就是跟我夜市作对了，你们可想清楚了。本来都在拍的记者有些犹豫了起来，现场的大部分记者都只有一些小记者稍微有点成绩的，都很少。见大家放下了摄像机，叶兆宇才放下了心来。终于到我出场了，我站了起来，鼓了鼓掌。没想到叶氏这么深藏不露啊！白泽凡，你要做什么？你不过就是一个劳改犯，难道敢跟我叶氏抗衡吗？叶兆宇，你还真是什么都不知道啊！我拍了拍手，保安上前一步，递给叶兆宇一大叠资料。在你面前的是民生集团的总经理、天才操盘手白泽凡，你说敢不敢和你叶氏抗衡？他的脸色一下子就白了。没有人不知道民生集团的权威性，哪怕叶氏算有点实力，也远远不能和民生集团作对。民生集团不光国外势力强悍，国内也是数一数二的存在。看着他灰白的脸色，我笑了。大家听好了，今天场内的所有事情，大家都尽情拍，尽情介绍，闹得越大越好。如果叶氏敢找你们麻烦，尽管找我。一句话给他们吃了个定心丸，有我这句话，他们就明白叶氏别说是找他们麻烦了，怕是自身都难保。刷刷的闪光灯声响起，叶兆宇试图关掉屏幕，怎么也关不掉。我命令你们关掉屏幕，关掉屏幕。见没人听他，试图用身体去挡住，下一秒却被苏锦画按住了。他不敢相信地回头，锦画你？他忽然间好像明白了什么。你和他是一伙的，是你偷了我的资料，为什么我对你那么好，我那么爱你？叶兆宇反手就要打苏锦画，被身后的保安牢牢制住了，不能动弹一分。苏锦画扭过头，没有看叶兆宇的眼睛。对不起，我想跟泽凡道歉，我只爱泽凡。不是你疯了吗？你以为泽凡会放过你吗？就你对他做的那些事，又是戴绿帽，又是让他帮忙养别人的小孩。苏锦画，你别做梦了，就算你现在自尽在白泽凡面前，他都不可能原谅你，更不可能和你复婚。他报复完我，下一步就是你。叶兆宇奋力地喊叫苏锦画，却听不进去，半分只是眷恋地看着我。泽凡，你高兴吗？我为你提供了证据。看着一个个证据在叶兆宇面前划过，叶兆宇却没办法阻止，他的头一下下地低了下去。这些证据交给警方，我想你应该不用出来了吧？即将入监狱的小犯人。刚刚还冲着我大呼小叫的叶兆宇脸色变了，他听到坐牢2个字，一步步跪着爬到了我的面前。泽凡不白哥，我求你了，求你不要把证据提交给警方好不好？您大人不计小人，过以前都是我畜生不识好歹，求你看在我们兄弟一场的份上，饶我一命吧。只要你饶我这次以后，你让我往东，我绝不敢往西。大学我们可是最好的兄弟啊，绝对不能因为这个贱女人就影响我们之间的感情啊。都是因为这个女人挑拨了我们之间的关系。见我的表情没动摇，叶兆宇咬了咬牙，直接狂扇自己的脸，打了4个耳光后才停下来。白哥，您说我怎么做您才肯饶我一条狗命？我摸了摸下巴，装作思考的样子。不如这样吧，你跪下来绕这个场地一圈，边跪边说，白哥，我错了，我就是个畜生，我就考虑原谅你，如何？好好好，只要白哥说的，我都照做。叶兆宇压根没听到我说的考虑2字，就直接开始沿着场地跪了下来，一边跪一边说着他错了，膝盖渗出了点点血迹，他都没有管他，只想着一定要让我原谅他，他不可以进监狱。一直等到一圈后，他重新走到了我面前，他直直地朝着我跪了下来。白哥，我错了，我就是个畜生，求你原谅我。那个磕头声很重，整个头都肿了一块。他那充满希望的眼光看着我，只等我大发慈悲地说上一句原谅他。可是我说过了，我只是考虑。抱歉，我不满意，我不原谅你。什么？你竟然耍我？叶兆宇顶着浑身的血迹，愤怒地望向我扑过来，就想打我，被保安牢牢地制止住。耍的就是你，那咋了？
我笑着看叶兆宇一脸狼狈的模样，当初我带着他一起白手起家，给他钱，给他房子，他怎么不想着对我的感恩，反而对我全是恨意。叶兆宇就是个畜生。一场闹剧结束，苏锦画看向我，泽凡你真厉害。记者收了相机，以为一切到此结束。等等，还有一场好戏，现在才开始。苏锦画，你送了我一份礼物，我也送你一份礼物。真的吗？泽凡，你要送我礼物吗？你是不是原谅我了？太好了。他欣喜地叫出声来，直到屏幕再次亮了起来。先浮现的是我和苏锦画的结婚证书，还有7年前我为了苏锦画替罪的聊天记录。泽凡，你要做什么？他双唇发抖地看着我。我说过的，你和叶兆宇我一个都不会放过。既然叶兆宇收拾完了，那么下一个当时是轮到你了。下一张浮现的是苏锦画和叶兆宇亲密纠缠的照片。叶兆宇在一边哈哈大笑。苏锦画，你看到没有？我说过了，你不可能挽回他，他肯定要向你复仇的。苏锦画下意识地往后退。泽凡，原来你早就什么都知道。对，早就我出狱的第一天，我就知道了你和叶兆宇的所有苟且。苏锦画，你的喜欢真廉价。照片一张张的放映，直到放到一张亲子鉴定书。浩浩和我的血缘关系为零。对不起，我真的知道我错了，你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吗？我没说话，只是盯着屏幕。下一张才是好戏。浩浩与叶兆宇的血缘关系结果为 99.99%， 这也在我的预料之内。媒体倒是一阵哗然，疯狂拍照。明天的头条有了，太好了，我的业绩。下一张却超乎了所有的预料。浩浩和苏锦画的亲子结果也为零。什么？这不可能！苏锦画瞪大了瞳孔，不敢相信自己10月怀胎，养了6年的儿子，竟然不是自己的亲生儿子。叶兆宇，究竟怎么回事？你自己说吧。他的嘴角咧出一丝怪笑。当年我把你视为女神，你却对我爱答不理，和白泽凡勾搭在了一起。我确实喜欢你，但我咽不下那口气。你生孩子当天，我调换了你的孩子。如今的浩浩不是你的亲生孩子，而是我和我的前妻生的。苏锦画啊，苏锦画，作为我曾经高高在上的女神，看到你跪倒在我脚边为我抚养别人的孩子的时候，我有多爽吗？不过我真的很爱你啊，除了这件事，我哪哪都对你好，可你还是要白泽凡这个屌丝，为什么？我到底哪点不如他？闭嘴，你不如他，你哪里都比不上泽凡。苏锦画走上前，狂扇了叶兆宇好几个巴掌，扇的嘴角都出了血。这场闹剧总算是结束了。叶兆宇被带去了监狱，叶氏也正式宣布破产。苏锦画婚内出轨，还养了别人的孩子，6年被当成了活生生的笑话。他从校花变成了笑话。有些人见到苏锦画对他指指点点，而我也没有再见苏锦画一面。他跪在我的门口跪了一整夜，希望我能再看他一眼。大雪覆盖了他的全身，我的内心都没有掀起半分波澜。最后我搬家了，他再没有找到我的地址，只能每天浑浑噩噩的四处打探我的消息，可惜他再也打探不到了。我出国了。明生集团的根基在国外，我在国外把明生集团发扬得越来越广大。至于我的妹妹白梦思，如果她没有在出狱后那么对我的话，对于我这个一手养大的妹妹，我自然会把她一直宠着，她要什么我都会满足她。可是她为了钱不要自己亲哥，那么我也不要她这个妹妹了。后面据说她连大学都没读完就去打工了，没文化也找不到什么好工作，只能进厂过一天算一天。最后苏锦画和白梦思看着我的报道出现的大荧幕前，兴奋地跳起来。那个天才操盘手是我老公，那个天才操盘手是我哥啊，我哥。